那说到这个长腿男神啊，大家眼睛里呢不要只有像这个李明浩啊、金秀贤、啊，可别忘咱们第一代的长腿哥哥 Rain。对，没忘没忘。4月14号呢 ，Rain 在上海出席了2014 Showcase 发布会，在开场前一个小时，就一大波的粉丝来到现场，男神魅力不减当年。今天是翘班过来的。那你翘班过来参加这个，你领导知道吗？他应该不知道，因为他现在在外地出差。对，对，没事，即使他知道，我还是会来的。因为喜欢，所以要来。哎妈，这绝对是真爱呀！在粉丝们的千呼万唤中 ，Rain 终于出现了，一身卡其色西装加上一条深色领带，把咱们男神的绅士气质展现得淋漓尽致啊！不过从他脸上严肃又略显疲惫的表情，不难看出，最近应该是忙坏了。对啊。상해농촌와우연그리고지금상해에서영화를찍고있어요그래서지금거의한달째휴일째로있습니다不过再忙 Rain 还是很为中国粉丝们着想，比如他的新歌《拉萨》，副歌全部用啦啦啦来做歌词，学韩语这一步直接省略。中国팬여러분들이좋아할수있게좀만들었고요그리고그냥좀뭐다즐겨부를수있게만든노래가나왔습니다新天地 Rain 是打算长期在中国发展了吗？上海采访报道。